提来啦，恁想要趁这个机会吃这个豆腐啦？你莫料准我，唔知你咧想啥啦？你唔着咧想讲哦，夜节进行的时阵，目睭一闭开，头一个看到的人就是你。你着当甲土公路，讲是你甲救出来。哎，甲夜节救出来，我嘛是有斗三工呢。你讲甲袂输，我一点仔功劳拢无啊。你有啥物功劳啊？我甲夜节对火灾现场挨出来，哎，身躯顶哦，加减有百乌啦。啊你咧，你看伊面，神气溜溜。赵某姐，换作是你，你敢会相信伊家己讲的话啊？可我竟然无想到这点。应该是文金姐来啊！想啦！哎，你创啥？有新闻了无？亚杰医吼，哎，医生哦，哎，亚杰有淡薄仔去砸着啦，啊，不过已经检查过，嘛已经处理好势啊，无啥物大问题啦，嘛袂落来啥物肺纤维化的病变，而且囡仔嘛平安无代志，请你放心。好干脆有良仔发现，也若无真正就危险呢。嘿，是啊。我一看到新闻哦，马上就赶去现场啦。不管别人安怎阻止我，为着要救亚杰出来吼，我哦拢无顾家己的性命危险，直接冲入去救人。亚杰是你救的吗？是啊，光老讲哦，亚杰嘛是我囡仔的妈妈啦，我安尼拼性命甲救出来，迄嘛是应该嘛。真正救我出来的人是新台。亚姐，亚姐，你怎么敢这？亚姐，你我给你多送快了。亚姐，你，哎，你是无看了文静姐啊？想要跟亚姐讲话哦？想要变了，你白目，你想想的。亚姐，啊，你这人伫咧会场内底，一定足惊样的哦。那时阵，我听到火灾警报声，我就足惊，想要逃走，结果无小心去滑倒，撞着头壳，然后都唔知影人啊。医生有检查过啦，讲哦，你头壳确实有去弄着，也毋过无啥物要紧。也毋过我有叫迄个医生哦替你抹药啊，是迄个医生哦受过病大，伊竟然讲无需要。既然医生讲无需要，就表示讲无该协调。现在多谢你，临时在救我，我强行到。亚姐啊，啊你迄个时阵明明都死死昏昏去呢，你哪会当确定是母亲来救你出来啊？啊你看，你看我的面啊！为着要救你哦，不管你鬼拢乌骂骂呢，那有成就母性态啦？一定是为着要让你误会，是伊救你出来，你这条狗该该去母垃圾的啦！陈东俊啊，你，我已经确定是性态救我的。用迄个时阵，给我小可清醒，我看到性态给我爱。啊！哪里？我连人影都无看到。你遐哦，一定是幻觉啦！可能是因为你输掉受一个恩啊，唔才会误会。母性台才是你的救命恩人啦！我真清楚我在讲啥，你无说颠倒是非。哎呦，亚姐啊，你应该是头壳有去弄到，所以才会雾袂清楚啦。我看应该做进一步的检查，安尼较妥当。林姐。你讲对吧？陈东春这个砍头魔已经是总裁放弃的机理啊，无利用计谈。不假准，我会听伊。亚杰啊，你手边那有血，敢有受伤？我无受伤啊，
除了头壳弄着以外，我想应该无什么外伤。啊，你讲人是你救的，野手的误会，安那来？你该真清楚哦。应该是亚杰在上料理课剁肉的时阵啊，去剥掉的啦。今日去上课的内容，并不是料理，你无需要讲硬拗啊。亚杰唱的会，应该是我阿姨的时阵哦，我说你剥掉的啦。吴信泰啊！啊！你救亚杰，竟然搁做记号，我着讲你这人足奸巧的，果然无唔对啦。温金姐，你好。温金姐，你来甲我拍。你这个笨手啊！亚杰明明是信泰救的，你抢人功劳无大去，还话袂讲一大堆，讲我亚杰伊头壳无清楚。你这个笨手啊！我敢徛伫亚杰面头前，互伊个切身，你他妈的啊！不是人哦！这本事我替你处理啊，我搁代志要卖用。现在，麻烦你照顾雅姐。哦，无问题。你想安怎？我看卖。你想怎毋是怎，请医生看一下，好护理师替你处理。哦，这淡薄好像也无啥。我迄时阵哦，敢若想讲要赶紧送你来病院，心内敢若烦恼哩，根本就毋知家己受伤啊。只要你人好好，我安怎拢不要紧。你敢知影？当我看到妈妈这样时，我想火灾新闻哦。我头壳内底哦，头一个画面就是你伫火灾现场，安怎走拢走无路，嘛无人来救你。我一想到，我的心肝阁跪求，我啥物拢顾袂着，干想要赶紧来救你。歹势，我嘛唔知我哪会安尼，我唔是超过伊要甲你揽的啦，我无代志啊，我只是想感动。对我来讲，无啥物代志会当比我让你放心更加欢喜。你煮食真正比我较贤。你若爱食吼，以后我逐工拢煮好料的，甲你顾身体。不是，我来唔着时间，恁继续。好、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代志唔是你看到安尼啦，爸，免这么紧张啊！我顶个唔是讲过啊，我希望。我拄只哦，是两蚊啊啦，两蚊啊，拄只有几只蚊哦，袂伫迄边哦，要甲你定啦。原来是安尼哦，爸，其实吼、哦，你唔免这么老实。有时阵会当较浪漫的，我对你讲不是安尼，听无你啊，平常甲你讲啦，我来洗碗。
我洗碗。我是足欢喜哦，恁当行做伙啦。所以阿姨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。你是不是想要问我，对恁爸爸感觉怎？我经历过一段真失败的婚姻，我本来打算讲，我的生活内永远无可能有任何人会当行入来。结果，恁爸行入来啊。Yes。你无反对。我不是高兴一个人，我爸肚内底有别人的囡仔，我以后是一个单亲妈妈。有阮爸伫个，先讲你是单亲妈妈。只要你愿意点头，你爸肚内底宝宝，我爸爸，佮我佮晴天一对兄嫂照顾伊，保护伊，要予你一人辛苦啊。依恋，我是孤囝。我看到别人有小弟小妹，我拢就心酸的。重要是，阮爸会当找到真爱，找到一个适合伊的人，伊袂阁孤单一世人。所以也是阿姨，你免顾虑遮尔济，我甲晴天，还佮有阮阿公，拢真欢喜，会当甲你做一家人。其实讲真实的。恁爸并无甲我表示讲，伊想要甲我交往，你想伤远啊啦。哈？阿妹讲，啊，卡手这么慢，袂认真嘞。我今毛去甲伊讲，好。哎，没啦。哎，免唔甘咪啦，这种代志哦，我就是好好甲伊讲一下。依林，看在恁大家拢真支持阮，啊，不过我顶多希望会当偷偷来。因为我甲恁爸才拄仔开始拍开家己的心，应该加了解对方，安尼才能知影明仔载好好珍惜一段感情。因为相处是一世人的代志，我并无希望因为一时冲动就失去这段感情。我相信恁爸嘛同款。开始，阿姨。你真正想得足周全的，爸，你是不是心内阁无法度感觉放下，所以才这么丢丢啊？啊，不过妈已经过身20多年啊，我相信伊嘛无希望你为着伊孤单一世人。人哦，真罕会当拄到一个适合家己的人。搁再讲，你两个人是互相依赖啊。这是第二个机会，你要好好把握。阿若无后悔，就袂赴啊。第二个机会，是啊，这毋是每一个人都会当有的机会。所以你勇敢行入去亚姐阿姨的世界内底，勇于表达你的心意。我相信，伊嘛咧等你讲出嘴。学会放下，珍惜当下，是咱爸仔囡。让咱达成目标，是毋是有后世人，啥拢毋知影？所以一定爱过了圆满、快乐，好家己幸福，才袂枉费一世人的人生，对无？哎，啊，想袂到我后生遮少年，啊，想法遮尼成熟。爸，我人生的磨练，无比你搁较少哦。哎，你讲了无毋对。人生干那一摆，未一定来，一定要好好把握。我来赶紧哦，去向雅姐表明我的心意才对。安尼就对啊，爸。